家有2个小孩，那小董家有6个小孩。那如果说生男生生女生的机会一样，那小苏家的小孩是1男1女的几率有多少？这题目出的也不是很好。比如说，应该说小苏家他希望就生2个小孩就好。那小董家他希望生6个小孩。现在我们要生6个。那小苏家希望生2个，那2个是1男1女的几率是多少？那这样几率怎么算？这样的几率要怎么算？那2个嘛，那你要生男生的话，基本上没有特别的话就是4/2嘛，所以这个应该是，这个的话应该是西的2/1乘上1/2的1次，那另外生女生的几率也是1/2，是不是这样？这个就是你的小数加1男1女的机会。那这样算出来答案是多少？也就2/2了。所以这种第一题答案就是2/2 ，OK 吗？好，那小董家呢？那要希望生6个，那是3男3女的机会。2个是1男1女的机会，跟6个生3男3女的机会一样吗？有没有一样？感觉上好像差不多吧。好，我们算算看，会不会答案也是2/2？好，来第2小题。好，第2小题呢，它是6个要生3男3女，那6个里面选3个要生男生，那就是1/2的3/4。那另外3个是女生，1/2的3/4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答案会是1/2吗？感觉上好像不太对因为这是6、5、4、3、2，然后乘上这里是2/64，对不对？那这个跟它约掉，那4可以跟它约掉2/2，所以应该是2/4/8，16/5，有没有一样？没有，不是1/2不要以为那是1/2，没有。特别注意一下，你不要以为6个生3男3女的机会跟2个生1男1女的机会一样，不一样。这特别要提出来跟同学。有时候他选择题给你选，这机会一样，那你想，这好像比例一样，就打勾就错了。实际上你算出来，你发现它不一样。因为这个2个4个，就是它的其他的很多种，那其他的它占了很多比例，所以这个比例相对压缩了一下。16/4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还不错。那我们再来看第29题。但9题这个题目也蛮有趣的他说如果不计年次，5个人里面最少有2个人生日在同一月份的几率是多少？这怎么算？搞不好你有5个好朋友，对不对？那5个好朋友，这个有时候如果你的生日跟另外一个同一月份，不会离很远，可以一起庆祝嘛，对不对？那有这样的机会，几率是多少呢？那这个的话，我们来想一下，比如说，它是用1年365天计算，1年365天计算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最少有2个人生日在同一天的话，那就是用全部去扣掉都没有人在同一天，所以那是不是应该是1去扣掉都没有人在同一天，对不对？那5个人，每一个人都有12个月可以选嘛，12个月的机会，那有5个就是12/48，好。
2。好，那上面呢？上面的话，5个人他都不同月份，对不对？那第一个应该是12啦。第二个人选的话，因为第一个人有占了1个月份，第二个人不能跟他一样，所以他剩11，对不对？好，是不是12、11、10、9、8，对不对？10到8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这个就是他的答案。好，那至于这个答案多少呢？阅一下，这12月掉1个，然后是10跟9。9、4、36，好，剩下一个2，好，9、4、36跟这个12可以约掉，然后剩下一个3，好，所以这里剩下约掉2个12了，剩下12的3次方。那123次方可以把它变成12的平方乘以12，好，那12平方就是144。那乘以12跟这个6可以约掉，好，剩下一个2，好，剩下2，然后上面呢是11乘以10，那11乘以10这个可以约掉，所以是144分之55，所以答案呢144分之144减掉55是多少？9，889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它的答案是这样，也就是说，你5个人，他最少有2个人是同一个月份的，其实超过0.5。对，你看，想12个月，那我才5个人进去，好像那个空的比较多嘛？你觉得好像几率小于0.5？那几率有没有小于0.5？没有，几率大于0.5。好，那这个还看不出来，它的还感觉不到差那么多嘛。我们等一下一个例子啊，144分之89，就把它写上去。这个我先把它擦掉一下，还可以这样擦，这样。圈起来，帮我擦掉。好，来第2小题，他说不计年次一样不计年次，50个人里面最少有2个人生日在同一天同一天1年有几天？好，我们用365算就好，好，用365算，那最少有2个人同一天的，那一样啊，这个，换一下。一样用全部去扣掉不合的。那什么是不合？就是说你50个人，你每一个人生日的不同天是不合，那你最少有2个人同一天，那都合，对。好，所以就依去扣掉50个人生日的不同天，每一个人都有365天的选择，是不是？所以365。那有50个，对，分母是不是很多？然后分子呢？是不是第一个有365可以选，第二个剩364，好，一直下去就总共50个，就是 P 365选50，好，这个地方可以写 P 365选50，好，365个去。选50个人排列，那几率就这么多。好，那他已经告诉你了，365的50次方大概是1.3乘以10的128次方。好，所以这个呢就等于1去扣掉分母大概是1.3乘上10的128次方。我们还没算完，先问一下，你觉得这个大概多少啊？就是
一年有365天，那现在50个人，最少有2个人生日会同天的，这样的几率你觉得有多少？365，50个放进去50而已嘛，365对于50来讲，应该还很大嘛，还很宽嘛。对，你猜大概有多少？好，觉得是0.5以下的举手一下，0.5以上的举手。那你觉得是0.3以下的举手，0.7以上的举手？有没有人想说会0.9？不可能。那有没有人想说会0.95？不可能。看看这到底多少？好，来，批了365，选5个人出来。好，来这里，那算出来大概是3.9乘上死了126次吧。好，要开始约了。这约掉，剩下2次。这个约掉，刚好剩下3。好，所以多少？3%。3%哦。1减掉3%大概多少？97%。所以，如果你班上有50个人的话，最少有2个人会在同一天生日，它的几率其实是97%耶。哦，你不要以为没有人会同一天生日哦，这才50个人，它有365天，那很宽啊，这样投进去还很宽可以投啊，怎么刚好会碰在一起？哎。97%的机会会有，最少会有2个人甚至会同天哦。哦，跟你的印象应该差很多吧？这些注意。所以你可以回想一下，你从国小到国中到高中，有没有班上有人生日同天的？好像有。你们班上不是才不到40个？怎么会还有同一天呢？比这50就少很多呢，怎么会有同一天呢？怎么奇怪呢？